怎么看都看不好，半夜咳到醒过来，小心会有生命的危险。你是否常常被孩子半夜咳嗽吵醒呢？这有可能是呼吸道融合病毒的感染哦。呼吸道融合病毒是我们入秋之后常见的一种感染，它通常是先发烧1-2天之后，接着就咳得很厉害，怎么看都看不好，半夜咳到醒过来。大部分的孩子都会自己好起来，但是有少数1岁以内，他气管很细，如果气管肿起来，病人支气管炎，有严重的呼吸道问题。孩子不断咳嗽会让父母非常的焦虑，但焦虑的同时呢，我们要注意孩子3个状况：活力、食欲和呼吸的形态。呼吸有急促胸骨肋间凹陷或者是喘不过气来，那有可能是需要去医院处理的紧急状况哦，所以要非常注意哦。用鼻子呼吸的幸福，沈医师帮你找回来哦。